好啦，千辛万苦，我们终于等到那个可以那个民宿的那个房东给我们密码了。那我们这次住的那个民宿呢，就很厉害哦，就是在那个熊猫屁股的对面，非常近。明天我们再上去看他的正他的脸。今天太累，我们赶快去回去洗澡补眠了，受不了了。我们这次住的地点真的是算是精华中的精华。啊，等一下我们就上去开箱了。我们这次住到28楼，哎，超高的。应该是这一栋吧？应该看起来应该是这一栋。超高的，就是在熊猫屁股的对面这一栋。然后一晚我们住一晚不到1000块，1000有找，算是非常便宜。那希望等一下的房间我们会不会让我们失望？对，看不会物超所值。哇，这那个共享单车超多，爆炸多。看一下那个熊猫屁股的另外一个角度，就在那个麦当劳的旁边这边。好了，上去再说了，28楼。哦，我们坐到28楼了，那个电梯超级无敌多人。哎，这边。怎么有趣？2816。这里，好啊，来。密码在这里，哎，密码在这里。请先触亮面板。哦，开箱开，哦，好像不错嘞哦。Hello， 那我们现在已经进到我们的民宿了。你看哦，这个是1000块有找的哦。哇，还不错啦。那你本来不是说2张床吗？应该这个沙发床吧。对，看一下那个风景。哇，哇，它不是正对那个春熙路啦。不过也不错了，虽然有点雾霾就是了，有点雾霾。把那个窗打开，然后有一个很大的 L 型沙发，哇，舒服。然后你知道很厉害哦，它的那个电视是投影的哦，投影灯哦。等下来试 ，Room Tour， 这是我们 Airbnb 的民宿，然后1000块有找，真的很厉害。而且还蛮大间的，很大一间呢，布置还蛮不错的，布置蛮典雅的。然后有这个是什么东西啊？这是啥？这是冰箱吗？好像是冰箱。哎，真的哎，它不是正对那个春熙路啦，春熙路那边小猫在这边啊，看得到吗？被挡住了，被挡住了，看不到。在小猫正对面，小猫在它正对面，但是还算 OK 啦，算不错啦。好，那厕所、浴室，灯在哪里？对。哦，干湿分离。干湿分离的浴室，然后有盥洗用具啊、用品啊、拖鞋、毛巾这些都有。对，还算蛮齐全的，非常齐全。然后这个什么电源是什么？这个就是那个房屋。哦，还有灯哦，哦哦哦，酷，这个应该是储物的吧？好像很厉害哦。应该是储物的。没有，它还有灯的功能呢。灯的功能。很好。啊哈。好高科技哦。嗯，这个好像是我第一次看到。我是第一次看到镜子有灯的，酷哦！坐在那个灯坐在镜子里面。
好酷哦！所以浴室的大小其实算 OK 啦，也算是可以。然后马桶还算蛮干净的啦。嗯，也算 OK 喽。然后这边就可以让你挂衣服的，哦，还有伞呢。他还附两把伞给你。附两把伞，然后衣架。然后房东还蛮贴心的，他还附上一本成都的攻略，一双筷子吃成都，不错哦，都有介绍到哦，嗯，可以参考，还不错，嗯，嗯，啊，这啥？哦，镜子，镜子，化妆镜子，还卫生纸，还个小蜡烛，哎。不过呢，我觉得我这样看下来，我觉得有一个比较美中不足的地方，嗯，就是我发现它没有类似，就是有穿衣镜或全身镜。嗯，好像对，没有。所以对于就是如果说可能女孩子想要出门打扮一下什么的话，可能会觉得哎，刚好有点美中不足的地方在，嗯。但是其实整体的房间是真的是算是非常的典雅，而且还蛮精致的，嗯，算是在这边，在这个市区这个中间这里这么热闹的地方。然后有一个这么便宜的住宿，其实算不错。对，比饭店 CP 值来比起来算高了。嗯。不过可惜它那个有些墙壁有一些壁癌。对，墙壁可能真的是有一些需要再处理过啦。对。对，因为有一些是壁癌，可能要处理这样。应该算是老房子状况吧，对对对，我猜啦。嗯。我觉得这样少了什么东西的感觉。很空旷，对不对？对啊。好了。好啦。就这样了，投影机啊，投影机要什么事啊？好，然后很厉害哦，他的房间里面还有一个超级大的投影机，投影机，然后可以投出一个上百寸的，应该有100寸吧，应该有100寸吧，看起来应该有110寸吧，100多寸的一个投影，你可以把手机的画面同步到上面，然后或者它上面已经有一些节目可以看。好啦，那还有什么吗？哎，给我。好，它很厉害哦，它这个投影机哦，还可以这样子哦，自动对焦，它可以用声控的，然后去重新把那个焦距对准，还蛮厉害的。一开始我们看想说什么是糊的，然后房东跟我们说它可以用那个声控去控制这个投影机，哇，好想买一台啊！以后你可以装这种东西。可是台湾不知道有没有买，这应该这会不会是什么牌的？这不知道什么牌的。他说如果灯具有挡到的话，可以改一下。对，好了，这是我们成都 Airbnb 初体验，非常成功哦。还可以啦，还可以，还不错。我给几个星？几分？没有，我们现在给分数改三个等级，赞赞，赞赞，普普，居居，居居，赞赞普普居居，你给哪一个呢？赞赞，你给赞赞啊？对，我给普赞。普赞是什么东西啊？普赞就是普普再好一点。所以意思是说它有改，它还有个，它还有个那个改善空间的，对。对，不过整体来说已经算非常好了，算不错了。如果你是以住饭店的标准来看的话，它已经比饭店好上好几倍了。好啦，那就我们成都第一天，我们要准备洗澡、睡觉、休息了。对，因为呢都没睡觉，太累了。对，都没睡觉，太累了。然后今天的行程就到这边啦。嗯。哎，我们今天从睡机场搭地铁，然后到哪里？肯德基，然后再到入住那个 Airbnb 民宿。对。这是今天的全部的旅程。对，大概是这样子喽。好。好，我们要 say bye bye 喽。拜拜。那最重要的是什么呢？最重要的是，如果说喜欢我们的影片的话，记得订阅我们的影片哦，不要忘记了。要开小铃铛哦。要开小铃铛。我们下次见哦。下次见，拜拜。I just like to have a place to come back. A warm house, friends to tell them. Let me tell them.